你有没有发现，你的转场画面明明很帅，但听起来就是轻飘飘的，观众感受不到那种震慑灵魂的撞击力，是因为你的声音没有重量。这套1981种史诗级电影撞击音效，就是专门来帮你的作品定江山。从深沉的 sub booms 到清脆的金属碎裂声，每一声都像是在烧钱。它能让你的短影音或预告片瞬间拥有一种好莱坞式的高级厚度。别再拿那些听起来像拍桌子的免费素材来消磨你的作品质感了。5.2GB 的纯粹震撼，这才是专业剪辑师该有的军火库。连结我帮你整理在主页了，懂质感的朋友自己进去挖宝吧。想要吗？先截图，主页连结加 LINE 啊或 TG 私讯发你。